积分形式的动量方程。动量方程是自然界动量守恒定律在流体力学中的具体表达式，它反映了流体的动量变化和作用力之间的关系。工程上很多流体力学问题都是需要用动量方程来解决的，例如求消防水龙头喷嘴的射流冲击力，求流体作用在弯管上的作用力等。下面我们就来推导积分形式的动量方程。我们从牛顿第二定律开始分析动量方程。牛顿第二定律告诉我们，对于一个钢体而言，它所受到的核外力正比于钢体的质量，正比于钢体的加速度， F 核等于 ma。 这一方程呢，也可以写成另外一种形式， F 核等于 dmvdt， 其中 dmvdt 表示的是钢体动量的变化率，这是钢体的动量方程。但是钢体的动量方程并不适用于流体，因为对流场中的控制体而言，流体不断的流入流出该控制体，那么流入流出的流体就会携带一定的动量，因此对于流场中的控制体来讲，控制体它的动量的变化率既和控制体所受到的核外力，即质量力和表面力有关，同时还和流入流出的流体所携带的动量有关。用文字的形式来表示，就是质量力加表面力加单位时间内流入的动量减去单位时间内流出的动量等于单位时间内控制体动量的增量。这是用文字来描述的动量方程。我们接下来的任务就是将这一文字表达式用数学公式的形式表示出来。首先我们来分析质量力，在控制体内取一微原体 dv， dv 对应的单位质量力为 F， 则 dv 所对应的总质量力为 ρ dv 乘以 F， 再对整个控制体进行积分，就可以得到整个控制体所受到的质量力。接下来分析表面力，我们在控制体的表面取一微小面积 dA， 在微小面积 dA 上控制体所受到的单位表面力为 Fs， 则微原所受到的表面力为 Fs 乘以 dA， 再对控制体的控制面进行积分，就得到了整个控制体的表面力。下面分析单位时间内流入的动量，可以根据连续方程当中提到的，在流入面取微小的面积 dA， 则通过微原面积 dA 的质量流量为 dqm， 用微原面流入的质量流量乘以微原面上对应的速度，就可以得到微原面上流入的动量，再对流入面进行积分，就得到了单位时间内流入控制体的动量。同理也可以得到单位时间内流出控制体的动量，对流出面进行积分即可。最后一项，单位时间内动量的增量，在控制体内的小微原 dv 它的质量为 dm， dm 乘以 v 为该微原对应的动量，再对整个控制体进行积分，得到了整个控制体的动量，该动量随时间的变化率即为单位时间内动量的增量。这样的话我们就列出了积分形式的动量方程。在这一方程当中， v 点乘上 dA 它可以写成多种表达形式，就像连续方程一样，因此积分形式的动量方程也可以有多种表达形式。关于积分形式的动量方程有两点大家需要注意。首先，动量方程它仅适用于惯性坐标系，这是因为这个方程是从牛顿第二定律得到的，而牛顿第二定律它仅适用于惯性坐标系。第二个注意点是，动量方程它是一个矢量方程，常常用到分量形式，根据速度和面积的点积可以写成多种形式。那么我们将动量方程写成法项速度分量的形式，其中质量力项表面力项是不变的，单位时间内流入的动量
我可以用单位时间内流入面的速度的法项分量来表示。单位时间内流出的动量也可以用流出面上的法项速度分量来表示。有了这样的一种变形式之后，我们可以进一步对动量方程进行简化。那么对于定常流动来讲，控制体动量的变化率为零，因此方程简化为质量力加上表面力等于单位时间内流出的动量减去单位时间内流入的动量。在工程当中，我们常常涉及到的是多个进出口的系统，对于定常流动来讲，有两个进口三个出口的这样的一个系统而言，我们可以将积分符号用求和号来表示。在这里边，符号的第一个角标代表的是进口或出口，一表示进口，二表示出口。第二个角标代表的是该进出口的编号。在这样的一个规则下，我们可以将动量方程写成质量力加表面力等于流出的动量和减去流入的动量和。这里边流出的动量有三个口，流入的动量有两个口。我们把它写成分量形式，就可以列出 x 方向的动量方程，质量力在 x 方向的分量加上表面力在 x 方向的分量等于流出的动量在 x 方向的分量减去流入的动量在 x 方向的分量。同理也可以得到 y 方向和 z 方向的动量方程。如果这个系统它只有一个进口和一个出口的话，动量方程会得到进一步的简化，对于一维的定常流动只存在一个进口和一个出口的情况，以这种变直径的弯管为例，如果入口是一，出口为二，根据进出口截面的流量相等，也就是由连续方程，我们知道流入的质量流量等于流出的质量流量，再将质量流量带入到动量方程当中去，就可以得到更为简化的动量方程。在 x 方向，质量力在 x 方向的分量加上表面力在 x 方向的分量等于质量流量乘以括弧内流出的速度在 x 方向的分量减去流入的速度在 x 方向的分量。那么这就是 x 方向的动量方程，同理也可以得到 y 方向和 z 方向的动量方程。动量方程在工程当中应用非常的广泛，它的非常典型的两个应用，一个是分析流动流体对管壁的作用力，另外一个呢就是分析射流问题当中流体的冲击力。接下来我们来介绍一下如何利用动量方程来求解具体的问题。还是以这样的一个弯曲管道为例，对于这样一个问题，我们为了求解流体对管壁的作用力，第一步要选控制体。这控制体一般包括流入面、流出面以及管壁所形成的侧面所围成的一个体积。之后我们要建立一个坐标系，并在该坐标系内假设受力方向。一般情况下，我们假设在 y 方向的受力和在 x 方向的受力分别和坐标系的正方向是保持一致的。第三步，在所选的坐标系内进行受力分析，分析质量力、表面力。第四步，将质量力、表面力带入到动量方程，列动量方程进行求解。需要注意的两个重要事项是：第一点，计算时压强取表压，这是因为一般情况下我们所研究的对象都是置身于大气当中，而大气对该物体所形成的作用力是可以互相抵消掉的，因此在计算时取表压计算即可。第二点，由于力和速度都是有方向的，这里呢我们人为的规定力和速度它和 XY 轴的正方向一致的时候为正，相反的时候为负。接下来我们用一个具体的例题来说明一下这一问题。不可压流体在水平放置的健硕弯管内做定常流动，进口的速度 V1， 进口面积 A1， 进口表压强 P1， 出口面积 A2， 表压强 P2， 流体的密度为 漏， 出口夹角为阿尔法，求水对弯管的作用力。
F 的大小。这道题呢，就是求流体对弯管的作用力的问题。需要注意的是，这里的弯管为以水平放置弯管，因此只需建立水平方向的一个坐标系 XOY 即可。按照刚才我们讲过的解题步骤，首先我们选一控制体，建立 XOY 坐标，同时假设管壁对流体的作用力为 F 在 X 方向的分量和 Y 方向的分量分别与坐标轴的正方向相一致。接下来列动量方程求解。这道题当中已知条件为 V1 A1 P1 A2 P2， 那么这里没有告诉 V2 是多少。首先我们需要用连续方程来确定 V2， 然后再用动量方程来确定弯管它所受到的流体给它的作用力。我们假设弯管所受到的作用力的方向 Fx Fy 和坐标轴的正方向一致，速度 V1 已知， V2 可以通过连续方程来确定。第一步，从连续方程 V1A1 等于 V2A2， 我们可以得到出口的速度 V2， 它是 V1A1 比上 A2。 由于流入面的速度、面积、密度都是已知的，因此可以得到流入的质量流量为 ρ1V1A1。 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列动量方程了。在 X 方向，首先分析表面力和质量力。由于质量力在水平方向分量为零，因此我们只需分析表面力即可。对于我们所选的控制体来讲，流入面对应的表面力、流出面对应的表面力以及侧面所受到的表面力。那么对于流入面来讲，表面力的大小 P1A1， 它的方向和坐标轴正方向一致为正。流出面对应的表面力为 P2A2 乘以 cosα， 该表面力方向与 X 轴正方向相反，因此为负。侧面所受到的表面力 Fx 为正。这是表面力的分析。方程的右端为质量流量乘以流出的速度在 X 方向的分量减去流入的速度在 X 方向的分量，就是 V2 乘以 cosα 减去 V1。 这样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一方程来确定 Fx 了。具体的求解我们就不讲。同理，我们也可以得到 Y 方向的动量方程。在 Y 方向上，由于入口的表面力在 Y 方向的分量为零，我们只需考虑侧面的表面力和出口的表面力即可。出口的表面力为 P2A2 乘以 sinα， 由于它的方向是向下的，和 Y 轴的正方向相反，因此前面有一负号。那么方程的右侧依然是质量流量乘以括弧内流出的速度在 Y 方向的分量减去流入的速度在 Y 方向的分量，就是 V2 sinα 减去零。对该方程进行求解，就可以得到 Fy 的大小。 Fx 和 Fy 是弯管对流体的作用力。反过来，如果要求流体对弯管的作用力，只需要将 Fx 和 Fy 取反方向即可，就是水流对弯管的作用力 R 与 F 大小相等，方向相反，就可以求出作用力 R 了。这就是动量方程的一个典型例题。这节课我们介绍了积分形式的动量方程，并讨论了动量方程的几种简化形式，采用动量方程分析了流动流体对管壁的作用力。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谢谢大家。